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过去几年，黄金价格如火箭般飙升，主流解释无非是通胀对冲或地缘避险，这些理由听起来合理，却总觉得浅层，真相更深刻。金价相对于主流法币的短期翻倍，不是普通市场波动，而是对整个货币体系和背后政治秩序的集体不信任投票。它像一面温度计，丈量系统性危机的热度，也像一道裂缝，预示美元帝国大厦将倾。黄金为何是秩序的反向指标？货币本质上分两种，商品货币如黄金，价值源于自身稀缺性和千年共识；信用货币如美元、人民币，价值源于对发行者、政府、国家的信任。黄金的独特之处在于超主权，它不依附任何政权，不需任何人背书，其价值根植于人性深处的跨文明共识。当信任动摇，政府过度印钞，战争耗资，内乱频发，聪明资本会逃向唯一不受单一政权操控的资产——黄金。金价暴涨，本质上是市场对法币体系的公投式否定。历史回响：罗马帝国的银币噩梦。公元3世纪，罗马帝国陷入3世纪危机，蛮族入侵，波斯威胁，内战频发，国库空虚，皇帝们不断降低银币含银量，从90%降至不足15%，劣币驱逐良币，好钱被囤积，烂钱充斥市场，结果是恶性通胀、商业瘫痪、军队叛乱，社会信任崩塌。唯有贵族能将贬值货币换成黄金保全财富，金价暴涨，成为帝国解体前最刺眼的预警信号。历史回响：西班牙的白银诅咒。16到17世纪，西班牙凭借美洲波托西银矿富甲天下，却患上资源诅咒，过度依赖白银进口，国内工农业荒废，物价革命席卷欧洲。白银购买力自我稀释后，政府又发行劣质铜币，黄金相对白银与铜币的价格急剧拉升，暴露了帝国经济基础已被掏空。曾经的日不落帝国，在金价信号中逐步丧失全球霸权。历史回响：法国大革命的纸券崩盘。1789年大革命前，法国财政已破产，税收不公引发民怨。革命后，新政府发行以教会土地抵押的纸券，初衷良好，却因战争与政治斗争无节制超发，总额远超土地价值，纸券迅速贬值为废纸。恶性通胀摧毁中产储蓄，财富向先得新钞的权贵与投机者转移，社会不公激化导致恐怖统治，黄金再次成为少数人的财富堡垒。历史回响：布雷顿森林的终结与美元脱钩。1944年，布雷顿森林体系确立美元，黄金挂钩35美元兑1盎司。特里芬难题注定其不可持续，全球贸易需美元扩张，却稀释黄金储备。越南战争与大社会计划加速美元超发，法国带头兑换黄金，美国黄金储备锐减。1971年，尼克松关闭黄金窗口，美元彻底脱钩，黄金价格从35美元飙至800多美元，标志全球进入纯法币时代。核心机制：坎蒂隆效应与隐形财富转移。新印货币并非均匀分布，而是从央行、政府、银行、大企业开始扩散坎蒂隆效应。先得者可在物价上涨前购入资产，后得者如普通工薪层只能面对已涨价的商品。通胀本质上是隐蔽的财富再分配，从储蓄者流向负债者与硬资产持有者。黄金等硬资产成为诺亚方舟，在货币洪水中保值增值。历史每次危机，底层财富都被悄然转移，而这种隐蔽性让社会愤怒无处宣泄，最终酿成更大动荡。当代诡异沉默，无赌高墙。今日金价再创新高，全球债务创纪录，地缘分裂加剧，却显见深刻公共讨论。无赌墙造成沉默。叙事失语，金价上涨被框定为财经话题，体系风险被污名为阴谋论，缺中间话语。金融复杂性，现代货币创造术语艰深，隔绝普通人直觉。注意力碎片化，即时热点挤占慢变量讨论空间。正常化偏见，心理拒绝承认系统性风险，这次不一样。替代品分流，比特币等加密货币吸收部分不信任能量，稀释黄金信号。最响亮的声音，央行的行动。主流沉默中，各国央行尤其中俄印土自2008年起转为黄金净买家，
近年规模创历史新高。官方称多元化，行动却暴露对美元体系风险的对冲。他们是体系维护者，却在为自己背救生艇，这比任何言论都震撼。这次会不一样吗？现代工具更精密，全球互依更深，美元路径依赖强大，危机或以滞胀、金融管制、数字货币控制等慢性形式出现，而非急剧崩盘。但信用数学不变，指数级债务不可持续，财富转移规律仍在加速。黄金不是末日预言，而是善意提醒，在信用滥用时代，重审货币本质，认清转移路径，方能保护自身。这场沉默或许正是新秩序悄然降临的前奏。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觉得有用就点个赞支持，欢迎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获取最新更新。评论区欢迎留言讨论你的看法，我们下期再见。